为什么说随意随性的帮助他人很多都是错误的？这句话说的是尊重他人的命运，放下助人情节，因为有些东西它注定是要发生的。咱举个例子，当你看到有人走上一条错误的道路的时候，你总想着去帮他一把，让他走上自己所谓的正道，但是别人可能非但不能念你的好，甚至还把一切可能的错误都归咎于你。因为在芸芸众生当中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因果，看似你现在介入到他的人生，帮他避掉了一些坑，但实际上那些他还没有学会的东西还会再换一种形式，有一天却撞到他的头上，反反复复，直到有一天他学会为止。所以一时的好心并不能改变什么，反而会使那个人原本就应该得到的挫折和成长来得更晚。这就是我们经常所说的菩萨为因，众生为果。其实你自己穿鞋走出的路，别人又怎么会感同身受呢？如果有人主动地请教一些问题，你回答他就行了，不要总是自作主张的随意随性地帮一个人，好像自己是真正的大道、大专家，见天地，见众生，见自己。你总一天会明白，这就是为什么要允许一切发生，为什么要允许别人做别人，为什么要允许自己做自己。我以前的很多视频都反复讲过一句话，放下助人情节，尊重他人命运。很多人反驳我说，你的意思是要见死不救吗？今天我想通过一个故事，从另外一个角度聊一下这个话题。有座寺庙供奉着一尊菩萨像，因为十分灵验，所以全国各地的人都会专程赶过来，香客络绎不绝。有一天，给寺院看门的男人对着菩萨像说，我真是羡慕你每天轻轻松松不发一言，就有那么多人带着礼物来看你，供奉你，而我每天风吹日晒，才能勉强混个温饱。说完，他脑海里突然听到菩萨的声音，好啊，那我下来看门，换你到佛台上，而且你只要做到一件事情，那就是无论你听到什么，看到什么，都不能说任何话。看门的男人觉得这菩萨也太好当了，便跟菩萨互换，坐上佛台当起了菩萨。看门的男人按照事先的约定，每天只是静静地聆听信众的心声，从来不发一言。寺庙里的香客每天依旧络绎不绝，他们有的祈求一夜暴富，有的祈求平安顺遂，有祈求早日遇正缘的，也有祈求尽快离婚的，各种祈求千奇百怪。但无论如何，他都强忍着没有说出过一句话，因为他要信守对菩萨的承诺，也想证明当一个菩萨并没有他看门那么难。直到有一天来了一位富豪，这个富豪在顶礼膜拜完之后，忘记拿自己的钱袋，就直接离开了。坐在佛台上的看门人看在眼里，他很想把这个富豪叫回来，但是他憋着不能说，
紧接着又来了一个三餐不继、穷困潦倒的穷人。穷人向菩萨祈祷，祈祷菩萨可以帮助自己度过生活的难关。到他祈祷结束之后，准备离开的时候，猛然发现了之前富豪留下来的钱袋。他打开袋子一看，发现里面居然都是钱。穷人非常高兴，觉得菩萨真是有求必应，然后千恩万谢就离开了。坐在佛台上的看门人看着这一切，同样也很想把穷人拦住，告诉他这个钱不是你的，而是别人落下的。但因为跟菩萨有约定在先，他还是强忍着憋着不说出来。紧接着又一个准备出门远行的年轻人来到大殿，向菩萨祈祷，祈求自己这一路平安。当他结束想要离开的时候，那个富豪冲了进来，抓住年轻人的衣领，不由分说就逼着他还钱。年轻人说自己没有偷钱，富豪不信，就抓着他作势要打，两个人吵作一团。这个时候，坐在佛台上的看门人终于忍不住开口讲话了，跟他们两个人说清楚了缘由。事情说清楚后，富豪便急急忙忙出门去找那个看门人所描述的穷人。接着年轻人也急忙离开了，生怕自己赶不上那趟班车。这个时候，真正的菩萨出现了，他指着坐在佛台上的看门人说：“你下来吧，你没有资格坐那个位置了。”看门人很诧异，我只是把真相说出来主持公道，这难道不对吗？菩萨说：“你错了，那个富商并不缺钱，他的那袋钱会被他用在赌博和嫖妓上，而对于那个穷人，却可以挽救他们一家老小的生计。而最可怜的是那个年轻人，假如那个富豪一直纠缠他，耽误了他出行的时间，他尚可以捡回一条命，因为他所搭乘的那趟班车会因为泥石流翻落山崖。我们总喜欢打着乐于助人的旗号去主动帮助别人，但是殊不知很多时候沾了更多的因果。不要妄想做一个拯救众生的圣人。正所谓天欲大，不润无根之草。记住，你同情谁，就会背负谁的命运。所以千万不要随便可怜别人，因为很有可能你一时的心善错负了别人，而对方可能就是一个贪婪的加倍索取的人。你想拉人家上岸，拉不上来，那一刻人家只想把你拉下水。如果你见不得他人受苦，那可能你自己就要跟着吃苦。如果你学不会拒绝他人，那你可能就要承受自己不该承受的苦果，甚至恶果。好人一定有好报，但是好人不是老好人，老好人可不一定有好报。弘一法师说得好，如果心软没有底线，便一文不值；如果善良没有分寸，注定伤痕累累。所以心软是病，情深致命。如果你真的想好人有好报，不是去不计代价的帮别人，而是要放下助人情节，尊重他人的命运。村里的老人能活到90多岁，
最大的原因就是不爱多管闲事。烂泥烂得好好的，你非要给它扶上墙；咸鱼躺得好好的，你非要给它翻个身；一块朽木你非要把它雕刻成材。你做这些都是在违背自然规律。你同情谁，你的潜意识就将自动背负谁的命运。你觉得你哥生3个孩子，家庭条件困难，侄子都要辍学了，你年年给你哥5万，连续给5年，你第6年不给试试，他不会理解你为什么不继续给他，只会觉得你那么有钱，怎么还那么抠。曾经就有人说他表姐有100万，怎么借5万都不借。其实这类人，你即便借了，你让他还的时候，他会说你有100万，怎么5万都要跟我要。这就是人性。所以要克制自己去纠正别人的欲望，不要随意介入别人的因果。你介入谁的因，你就要承担谁的果。有个面包店在晚上打烊的时候，没卖完的面包，经理正要全部丢掉，然后返回工厂拿去喂猪。店员就很纳闷，为什么不拿给员工吃呢？或者是让清洁阿姨带回家呢？老板说，员工可以拿，就有可能悄悄地藏；阿姨可以拿的就有可能不是卖不完的，那这样会很难监管，不丢掉那只会损失的更多。以前面包店卖不掉的面包放在门口给流浪汉吃，最后有人吃了说身体不舒服，告了面包店。好人难做，不要瞎做好人，这就是人性。有些人你帮他7分，他认为没帮他10分，反而还欠他3分。每个人都有自己该承受的因果，他所遇到的困难、疾病，甚至是死亡，都是他今生或者是前世欠下的孽缘。因果那岂是一般人随随便便有本事介入的？你同情谁，冥冥之中就要背负谁的命运。江歌案就是因为强力进入刘鑫的因，他犯的最大的错误就是介入他人感情纠葛太深，最后替刘鑫背负了本不该他承受的恶果，让他妈妈一起陷入了万劫不复的境地。社会的游戏规则一层一层的，难度系数跟代价都锁死着不同的人，层层递进，所以才会有那么一句话，成年人最终是被筛选出来。你能赚到多少钱，不是时间熬出来，是社会中的其他人把你筛选出来。想要活得开心一点，除了放下助人情节，有时候还是佛系一点的好。别天真的认为家财万贯的人真的是凭自身努力做到的。有些东西你看不见，不代表它不存在，所以别想着去改变自己的阶层。或许你拥有的东西正是那个阶层人所缺少的，在你能够蹦跶的范围内蹦跶就行，强行挤入那个阶层，你失去的会比拥有的更多。母若出商贾，父强作侍郎，卒忘流原籍，家贫走他乡。爹妈是种地的，不是从商从政，就要远离父母。
摒弃掉原生家庭带给那些没用的、错误的认知，去跟大户人家学学为人处事的道理跟法则。爹妈不过有个一官半职，那他们的意见对你来说多半都是有用的。背靠大树走仕途，古人已经交代得清清楚楚，但很多人依旧用指导自己20年的错误认知在行走江湖，所以一直活得很狰狞，很痛苦。曾仕强一再强调，善门难开，因为善门是不能乱开的，一开关不了。你心一软，门一开，后患无穷。善门难开，人不可以做烂好人，人宁可让人家短时的骂你，长期的了解你，而不是说让人家短暂时间很喜欢你，然后最后一直痛恨你。再举一个例子，你朋友生活得很不顺利，心态消极或者做事很固执，你就想帮他一把，给他一些好的建议或者鼓励，可是你会发现，你说的再多再好，他也不听，甚至反感你，觉着你狗拿耗子，多管闲事儿。其实他说的对，你觉着没什么，但是干涉了他的因果。为什么？道门有句话叫做放下就是情节，尊重他人命运。什么叫他人命运？就好比评论区有人问我，为什么有时候不回复评论区？其实人和人的认知不同，有时还真没有必要，没有义务去帮助他，让他变得更聪明。他命运的好和坏都是注定要发生的，或者注定要遇到的。把自己一路走来的经验交给一个没有感同身受的人，你们觉得是在帮他吗？很多道系青年会把衣不叩门，法不轻传挂在嘴上，却从来也不去理解它的含义。这句话是什么意思？就是说你要做的是让花开花，让树成树，并且自己不被影响和消耗。你怎么知道你的帮助对于别人来说是有效的？他的认知只有第1层，你的认知在第5层。你帮他解决了一个问题，可能因为这一个问题后面会产生几百上千个问题，甚至是你打乱了他的节奏和平衡。从玄学角度来看，每个人都有自己固定的命运、业力和因果，你都没把自己升级到位呢，就随意插手别人的因果，你知道后果是什么吗？你承担得起吗？而且有些人即使知道你比他懂得多，他还是会相信他自己。这就是我们会比我们自己知道的自己更自信，而且你说的东西一定是超出对方认知的，他本能会拒绝，即使他不拒绝，他自己说的也不算，因为他身上的无形众生也不允许你传递正知正念给他，你也无法用自己的能力去破坏和干扰他的因果。就像之前有个老太太要转账给骗子，警察去了都劝不住。为什么？这叫应劫。只有当他主动并且诚恳向你求助时，你才应该给他适当和必要的回答。什么是适当？就是问什么，回答什么就行了，不要做延展，不要妄图做一个普度众生的圣人。正所谓天道自然，
万物皆有本性，别老想着改变谁，最好的方式就是彼此尊重。为什么一个人到达一定的境界之后，就不会随意地指点他人了呢？当内心拥有了一种大境界，就不会在弱者面前随意地生出一颗救赎心，更不会在强者面前生出一颗攀比心。这个时候的内心拥有了一种保住本心光明的能力，能够把能量向内收，放下了对于外界强弱的区分，不会再以功名利禄上的成就来谈论自己，更不会以世俗的成就去看待和评价任何一个人，不会以一个人事业财富上的成就而拔高他的境界，更不会因为一个人生活的窘迫而贬损他的境界。玫瑰本不代表爱情，荷花本不代表纯洁，牡丹本与富贵无关。当一个人能够走出人所划分出的定义和区分的时候，就不会再被世俗层面的价值取向所束缚。能看清一个人身上的因果，就会发现救贫不在钱，而在心。这就像天道里面的丁元英，即便他自己身价无数，也不可能帮一村人从生活的困难当中去谋求改变。根源在于他无法改变村民心中的认知。肉眼可见的好，不一定是真的好；你所认为的坏，也不一定是真的坏。帮助一个人，既要讲求时机，也要讲求方法。在这个世界上，好心办坏事的人大有人在，都是因为没有透过现象看本质的眼光。因为任何事物都是动态发展的，只是预想结果行不通，只看当下也行不通。那怎样才能看得到？怎样才能做到格物致知呢？这就不是向外去的问题，而是又回到了内心的问题。本自具足的能量养足的时候，外界就不会再有什么所谓的大局，因为你的大局就在你这里，境由心造。你不需要妥协，也不需要跟随别人的大局，让任何人都无法再消耗你的能量。举世誉之而不加劝，举是非之而不加沮。不惑之时，不以物喜，不以己悲。内心的富足不是外在的功名利禄给的，更不是他人的评价给的。所以当你再去看任何人的处境的时候，功名利禄的问题都不再是问题，一切问题都是知行合一的本心的问题。能改变自己的，也只有自己愿意改变的时候。一个人不愿意改变的时候，即使你给出再多的指点，哪怕你进行强行的干预，都只会适得其反。命里有时终须有，命里无时莫强求。每个人的天性回归都是一个过程，境界不够的时候，自以为是的去帮助他人，恰巧促成了因果的另外一个闭环。心法皆由心起，只在心中。尊重他人命运，放下助人情节，不是不帮，一不叩门，法不侵传，道不贱卖，明白吗？有缘人，感谢你看到最后。如果今天的影片对你有所帮助，请按个赞给我响应，
回复一句顺应天道，愿你与时代同频共振，乘风破浪。还没有订阅频道的，请点击右侧的订阅按钮，与我们建立更深的连接，随缘加入会员，与同频之人共修福报，随喜转发，传播善知识，功德无量。